行阵挨走。風吹來海水，日頭流落人，時間拋掠到幾耐，慢慢發酵兩推年嘅強勁。豆腐乳人煎出豆腐油，海島乳人啱出一個國家，挨到接出東方 peace。喺入面走馬透視香油辣椒味，假嘅面泡菜橋頭怪死賣嘢鹹菜乾。念出列島客家詩，離故鄉無言，所以想過來夾一堆豆腐衣，食一碗米，煮起正經準到屋。時間會有味道，將豐收時節留存下來的收穫細細珍藏，透過秘方和巧手處理後，醞釀屬於時間的美味。它是小時候餐桌上的家鄉記憶，是人們感恩大地恩賜的生活智慧。天剛亮，郭盛德的工坊裡就傳來機器運轉轟隆轟隆的聲響。從第一道工磨豆子開始，到豆腐的製成，全都不假他人之手。3點就要這樣，有沒有？以前的人說半夜起來磨豆腐嘛，有沒有？有沒有？咕嚕嚕咕嚕嚕，半夜起來磨豆腐。因阿嬷是郭家莊醬園的創辦人，回憶起小時候做豆腐時，印象最深的就是一早起來磨豆子的咕嚕嚕的聲音。現在已經不需要辛苦用石磨了，只要將豆子放入機器裡就可以了。非機改的精選黃豆，研磨煮成豆漿後，加入凝固劑攪拌。趁着還沒冷卻之前，就得趕緊放入模具中。排除多餘的水分。經過一段時間的等待，一塊塊熱騰騰的白豆腐就成型了。一般豆腐比較厚，那這豆腐呢，做豆腐乳的豆胚呢，幾乎它的一半。最主要豆腐乳沒有防腐劑，是因為它的含水量有問題。再利用那滲透壓把水幾乎是脫光，脫掉了啊。這豆腐做得好不好？你看，要 Q， 要軟。又要夠嫩，還有要有彈性，我沒有騙你啊，這一定要做到這個程度，是吧？那這豆腐你看，你是在木板上也是都 OK 的，你看，豆腐應該比較滑嫩，含水量高，以前老人家講的，閻王就是鬼，豆腐就是水。你挑我。這些好不容易做好的豆腐，還不是郭盛德要的成品，還需要幾個月時間的醞釀，才會成為郭家莊引以為傲的代表作。這豆腐就講，它本身的含水量要低，再利用鹽巴跟醬料把它脫水。那個自由水就會幾乎等於零了，所以可以達到防腐的效果。它乾了，當醬料進去的時候，它會反吸收，再經過菌起的發酵，產生很多的風味。所以豆腐釀造就是要吃它的風味，對不對？你豆腐做得好不好，那就是它的風味。食材新不新鮮，這個很重要。當然這個東西我們是唯一沒有添加任何的食品添加物，因為有這麼好的食材，當然我也捨不得再加那個。將豆腐切成寸丁，烘乾，加入鹽、豆麴。
用天然发酵的方式自然熟成，等待黄豆味转化为香醇的甘甜味，豆腐的蛋白质也转化成氨基酸后，就成了耐保存、好下饭的居家必备食品——豆腐乳。做豆腐这个比较快啊，大概5点半开始开工，大概9点半就 ending 了，ending 了就可以做腌制了嘛。那腌制最少要到24小时到36个小时，那盐分一定要到达18度以上，才会达到防腐的作用，那剩下就做烘干的动作。以前是用曝晒啦，现在因为卫生的问题，现在污染太严重了，只好做烘干的动作。其实豆腐乳的制作，每家都各有各的独门配方。从进腌缸开始，至少需要经过3、4个月的成熟期，才能越陈越香越干。豆腐乳是传统东方美食中的发酵食品，有独特的风味以及相当高的植物性蛋白质，在中式家庭常作为开胃小菜。有红、白、黄色豆腐乳，还有加桂花、五香、酒糟等制作成的香腐乳。原本一块块白色豆腐，经过酱料搅拌、时间的酝酿，就会成了餐桌上最令人停不了嘴的美味。不管是主菜还是当增添美味的配料，都是时间和传统激荡下的人间美味。其实人间的3大苦差事，你知道是什么吗？打铁、铺路、做豆腐。为什么？以前做豆腐真的很辛苦啊，3更半夜，不像现在啦，也比较机械化了但是手工的部分还蛮多的。以前3更半夜11点就要起火，然后起火然后我们起火，起火干嘛？把那锅炉怎么样？以前的锅炉要1个钟头才会有蒸汽啊，现在锅炉不用啊，啪5分钟就可以了，OK， 弄好之后呢，你大概12点开始开工，你要做到3点多，要怎么样？成品要到市场给人家去卖，你看。日夜颠倒的工作辛不辛苦？苗栗郭家庄的这一位已经传承超过3代，从郭盛德的外祖父开始，就已经在做酱菜这个行业。豆腐乳我们这块区块是妈妈以前研发出来的，这东西为什么我坚持什么东西都要自己做？这一罐作业所有里面的原物料。最主要是让里面的所有的成品都能在我们的控管之下。苗栗的客家人称豆腐乳叫做豆腐仪，客家庄的婆婆妈妈们都有腌制豆腐乳的本事，就像腌咸菜、福菜、萝卜干、酱瓜一样，都是信手拈来。当然小时候做这个东西，当然了。谁会高兴？小孩子都喜欢玩啊！以前没有暑假，我有老大，每次也是要做豆腐，要夹豆腐一堆啊念，对不对？那爸爸妈妈也是白手起家，他也是蛮辛苦的，那身为老大的我，有很多东西就不得不你也必须做。你说没有怨言是骗人的啦，但是到后面想想还好，有学习到这些东西还不错，至少这东西有传承下来，该懂的也都懂了不该懂的都忘记了。以前客家人做的豆腐乳口味比较咸，但现在人讲求健康，于是玉英阿嬷就调整口味，在制作豆腐乳过程中特别添加了黄豆和米来发酵，减少了盐的比例，用4个月的时间自然熟成，让原本单调平淡的豆腐乳变得香气四溢，味道更加甘醇味美。
这瓶豆腐乳就用它的名字命名，育婴豆腐乳。2003年，阿嬷的育婴豆腐乳获得优良食品评鉴金牌奖，从此声名大噪，也使得苗栗郭家庄酱园成了家喻户晓的腌制庄园。我今天从新北市北大特区过来，我今天买波比辣椒，因为我们家现在地方新北市北大特区非常小，我不能再囤货，所以我以后大概1-2个礼拜就回来采购一次。我们还要去买这儿的馒头，这儿的很多东西真的很好，我们就这样带回去。你吃过好的东西、好食材的东西，你很难接受那种靠调味料、调配、调制出来的东西。随着4季更迭，郭家庄酱园的工作也跟着改变。这个也最后一批了啦，这要够红，要够红，够红了，它做起来口感比较好。它是一种甜呀，它是顶蔗金枣。宜兰的跟这个品种都不一样，这是在地的，我们苗栗的它吃起来比较甜，比较没有苦味。早上才刚从在地农场收购来的金桔，趁着新鲜，马上就得处理。清洗、蒸煮，整个过程都得有人在旁盯着。待会开的时候呢，他会把那些杂质涂在上面，再把它打掉，那其他东西都变得非常干净，这样做起来也比较好吃。只有过年前后才会有的金桔，经过蒸煮，加入砂糖、盐巴，就是客家人最传统的橘子酱了。今年已经80多岁的育婴阿嬷，虽然将事业都交给了她的大儿子郭盛德，很少亲手腌制，但从父辈传承过来的坚持一点儿都没少，还是经常严格的监督着儿子。过年到了，吃橘子酱，大吉大利。最主要妈妈就是要强调，就是说我们所做的东西食材都是比较天然的无添加让消费者吃得安心，自己心里面也安心，也造什么子孙的福气。阿公我就是他的外公啦，就说你们做食品要有良心。自己要敢吃才可以做。老人家他每次都念之在之做东西要凭着良心干不要说为了赚钱你就说随便东西加一加就可以。有哪一家做这个用纯水的绝对没有的。是我们的陈大台在鼓励成长。好了，给你100分了。3代传承的腌制手艺，即便已经打响名号，但郭家人还是默默手做，坚持不大量用机器生产，因为手做的温度是任何冰冷机器都无法传递的。食品只要食的东西，我们原则上就是零检出为目标。不管做梅子像我们那个紫苏梅这些，你不要看它那个，我们那个完全没有糖精这些，也没有代糖，完全是以前的古法，要翻，所以吃起来跟外面的完全不一样。不是一下就可以的，要分好几次，分好几次。从阿公传承下来的腌制技术与坚持，从来没有因为时间的流逝和时代的更迭而改变。
也因为坚持纯手工无添加，才让时间最纯美的味道得以继续传承与被品味。行進藝造，風吹來海水，日頭流落人，時間泡倆到幾耐，慢慢發酵兩推年嘅強勁，豆腐乳鹽煎出豆腐油，海島乳鹽啱出一個國家，藝島結出東方 peace。迄個面走馬透絲香油辣椒味，假嘅面泡菜橋頭怪死賣嘢鹹菜乾，念出列島客家詩，離故鄉無言，所想過來夾一堆豆腐衣，食一碗米煮起正經準到鑊。纯白色、毛茸茸的豆丁，这些都是经过培训之后的豆腐，是郭家拿来制作四川麻辣口味豆腐乳的原料。四川是属于一般的，就是以前我们大陆那边传过来的啊，就是一般的那个，他们直接把豆胚啊，把菌植入在里面啊。那台湾的传统是另外做制一个菌起啊，豆腐胚是不制菌的。啊，差异性在这边。相较一般传统豆腐乳，这款让豆腐丁先行发酵的川味口味豆腐乳，有着不同的口感和风味。麻油豆腐乳奇怪原则上是，它是从豆腐乳做好之后，先把它一些风干，吹好之后，我们再做制菌的动作。啊，那制菌之前呢，我们要怎么样？要把它做排列状。排列状的话，就是说让它本身啊豆腐的水分含量减少，啊，但我们在做制菌的动作，啊，把那个豆腐胚啊，我们把菌啊种在里面去，啊，那就经过一天的发酵，啊，有时候冬天或者到2、3天啊才可以发酵完成这样子。那要多长？哎，长不出来呀，就长好，那长得都好长，很漂亮。哎，就跟那个下了雪一样哦，又很柔软。郭家维持这样来自祖辈的酿造技艺超过40年，坚持古法不添加的手工制品，获得广大顾客的支持。玉阿嬷回忆说，玉豆腐乳最风光时期，每天一卡车一卡车的豆腐乳从工厂送到全台各地。店面是很小的，就是那个勾渣厝的那个感觉，而且工厂也是一样，就是比较传统啦，因为客家地方嘛，都是做一些比较传统手工的啦啊。郭妈妈以前还曾经在市场就是这样从小这样做这种酱料，开始这样做到现在这样子。我们从小就看我爸爸，水果，还有我爸爸做很多事情，柿饼加工晒干的，我们也要帮忙啊腌制东西。但是虽然我没有力气，但是我们就会看这个过程啊，做酱菜，做豆腐，做豆腐乳。郭家虽然以豆腐乳闻名，但其实自家传的腌制技术，让他们的产品并不局限于豆腐这个产品。客家人勤俭爱物的天性，可以把任何在丰收时节的收获，都做成风味独特的腌制美味。东西吃不完嘛，啊，有时候就把腌制过，把它曝晒，再入到瓮里面啊，让它发酵，啊，会产生特殊的香味。克勤克俭的客家人在腌制手艺上也有专属于这个族群独特的味道。原则上，我们客家人真的是比较勤劳啊。客家人就是讲不好听点，就跟一般前人家讲游牧民族一样啊，东奔西跑的，而且开放啊。他们做任何事情都是比任何的
都辛苦，相对的输的劳力也多，所以的客家人有些东西会比较偏咸，你稍微注意一下会偏咸，但是呢咸里面又不失香。带着一身酿造好手艺的玉英阿嬷，结婚后独立出来和丈夫自行创业。从草创时期在市场的玉英豆腐乳，成了家喻户晓的酱菜名店。然后我4个孩子啊，他那个时候我出来的时候，他才国小几年，3年级吧，是4年级。4个孩子牵出来，我就一直哭呢，没有钱啊，没有本钱要怎么办？所以我常常跟小孩子讲，人要有信用，没有钱也会做事业。我就靠我的信用，比如说我今天早上5点我就到市场去，那个货农的卖青菜的就来，我说我现在跟你批，我们到10点或者11点我就给你钱。他说没问题。他说我们年轻人这样要做生意很认真，他就很高兴帮我啊。夫妻俩不曾间断过努力与尝试，将传统客家酱菜风味与现代健康饮食观念结合。除了有原味、辣味、红曲豆腐乳外，更有紫苏梅、梅干菜、福菜、凉筋桥头等各式客家风味酱菜。豆腐乳做豆腐仪，那个酱瓜。姜瓜，就比较有点直接翻译变成酱瓜，就叫姜瓜，差不多。阴丝瓜，阴丝瓜就是有没有？那暖粿窝当归酒、红来酒，那个都是在地的食材，原先是读职业商校会统科的郭胜德，从小看着父母亲白手起家。身为老大的他，在国小4、5年级就开始帮忙家中做豆腐，酱菜制作必须懂，所以从小耳濡目染，自然就会了。以前不是豆腐，以前是先卖豆腐，最早是做豆腐啦。我就跟你讲嘛，以前过年过节，小孩子都要先，我们都没有立这个。小孩子要做先跑，为什么先跑？抓到了要做豆腐要轮班，对不对？大家都讲我要读书，我要去读书啊。其实都是要逃避啊，因为一做就是一整天是2班制嘛。以前比较辛苦，不是说这样自动的没，你没有抽子推啊，什么都没有。我以前做豆腐辛苦了，都要人班。我们又做酱菜啊，又做酱油啊，又腌制啊，什么都有啊。郭胜德不仅传承了祖父和妈妈的手艺与坚持，更因应时代的变迁，有了微妙的改良。为了符合现代人追求健康的趋势，他降低了盐分的比例，还跟妈妈开放了许多时尚的吃法，让豆腐乳成了远近驰名的东方乳酪。我们这个豆腐乳是有被号称东方的乳酪跟西方乳酪也有可以媲美的了那我们豆腐乳本身呢，也是属于一种发酵酿造食品嘛吃法当然有很多种，直接吃 OK。那你也可以怎么样把它做蘸酱，你也可以把它做成一个类似一种佐料，比如说你要腌一些控巴啦或者一些肉类制品啦它都有提味的作用。甚至于豆腐乳像麻油豆腐这些，你吃那个吐司你是可以马上去，尤其是馒头，很棒那个真的是另外一种风味了。传统的豆腐乳和酱菜大多都只是餐桌上的单一配菜，但郭家的玉英阿嬷就是想要发挥创意，让它可以利用在各种形式的菜色上。豆腐乳就是排骨排骨去腌腌好了去蒸熟了，蒸熟了才去用炸也可以，也不炸也可以还有那个五花肉也可以那个肉丝也可以加点豆腐乳去泡，然后加点太白粉再去煎，也是很好吃，很多变化啦。豆腐乳成了百搭的调味料，也可以成为提味的腌料，甚至连橘子酱也可以成为像西方沙拉酱的用法。
现在这个东西，我们郭家庄这个豆腐乳啊，有一种很多妙法，可以做个沙拉酱啊。这沙拉酱就是5种配料啊，大原则上有味淋、有麻油，还有芝麻粉、白糖、辣椒粉啊，一定要搭配我们这个豆腐乳才有的效果。拉下去的时候再沾点那个小黄瓜这些，或者用那个茭白笋啊来沾，特别美味。这样淋下去就 OK 了。以前啊，经济没有那么丰富的时候啊，农业收获的时候啊，就是要过年啊，可以吃到这个山菜煮这个山葚肉啊。蘸橘子酱，我们老祖先配得很好。这个橘子酱可以减少我们吃油腻的东西啊。古老的味道加上创意多变的吃法，豆腐乳、橘子酱，还有客家酸菜，随手加入菜肴内，就可以成就一桌子的美味。郭家这个金字招牌传承了40多年，随着时代变迁，人工越来越贵，经营也面临人力短缺的问题。但也幸亏郭家庄的孙子辈愿意承担腌制酿造的祖传事业。可是有爸爸很凶，对不因为他一直跟我交代说，食品的东西都是不能出什么错，所以他对这方面一直很严格。那你中间学的时候会有挫折吗？或者说曾经跟你爸讲说算了，我不要学。也有过，是怎样的挫折？就觉得爸爸的要求，会觉得有时候觉得很严苛啦，自己有时候会觉得小时候感觉不太好做。对。虽然被父亲严格要求，但这位郭家酱园第4代也咬着牙撑了下来，至今也有10多年的酿造经验。近年来，郭盛德不断致力于口味的改进、包装的精致化以及品质的讲究，使得豆腐乳从过去只能在农家餐桌上出现的普通小菜，摇身一变成为苗栗特产。坚持手工古法制作，让客家传统风味豆腐乳闻名国外。也曾经有国外大厂邀请郭盛德母子到国外驻场指导，但至今没有任何人成功复制出正统的郭家风味。而虽然看到国外厂商的规模经济吓人，但郭家人从不考虑大量生产。因为我是考虑到对社会消费者的健康，因为从前我爸爸、我父亲有讲过，假使你做的东西你自己不敢吃，你不要做出去卖。那我们就坚持客家人的叫做什么应景的精神啊，我们就坚持。所以我现在我儿子也是这样子啊，他也不会乱做的。有许多厂商邀请郭家庄量产，以供应他们贩售，但郭盛德坚持手工古法，这些美味的腌制酱菜只能维持限量供应。就像这样的啊，呈辐射状啊，中间一块这样的啊，我已经尽量切的让那个豆腐比较完整，让各位放。而为让大众可以了解酱菜的制作辛苦，郭盛德也开始尝试让民众预约 DIY 体验自己做酱菜的趣味。你们刚刚做了什么？豆腐乳好玩吗？好玩，哪里好玩？因为我自己动手做，他觉得还蛮有趣的。嘿，而且主要是郭家庄，刚好我也姓郭。现在终于知道了，以前只知道吃，从来没有做过。这最主要的目的是属于一种心传呐，因为这个东西是老祖宗留下来的东西，这个一方面也可以让一般消费者大众了解我们所做的东西的食物，
啊，是怎么样做一个流程，我的成果是怎么样形成的，我用些什么食材，啊，让消费者更了解，啊，不会想说啊这东西都不知所云，这东西是什么。体验手工古法，短短1个早上，1块豆腐乳的制成，让民众可以了解郭家庄的坚持和好手艺，也了解了他们平时餐桌上的一块小小腌渍物，得花多少人的心力和时间才能制成。我爸爸第1，我第2、第3、第4。那儿子接的时候有很甘愿的接，还是很不甘愿的接？有时候他会想说，很不好做嘛，很辛苦嘛，有时候会厌餐哦，会啦，但是做一做有成就感咩，还可以啦。好好吃哦。从玉英阿嬷的爸爸到他的孙子，郭家这4代人就是希望在台湾逐渐迈向工商业发展的今天，每个家庭都能够享用到早期农业社会的古早味，一同体验台湾曾经经历过的美好传统时光。